一年365天，每天跟您分享个乒乓球的小诀窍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黄河教练。今天咱们跟大家去讲发球时如何能够发得转。很多球迷在发球的时候，力量通过球心，而不是偏移球心。如果力量直接打穿过去，它产生的效果是快。如果我们去发的时候偏移球心，在这些位置去摩擦的球，它产生的效果就是转。我们可以去这样子去尝试一下，往我们的下面去偏移球心的位置去发球，这个球是非常转的。如果我们不偏移球心的去发，出去的球它是快的。讲到这里，如果您听明白了，给黄河教练一个关注还有点赞。我们每天晚上8:30都在直播间跟大家分享乒乓球的技术，欢迎您到直播间跟我互动交流。